第11章火球浮城。大狗摇头晃脑地冲上来，一把将祝云抱在了怀中。想死我了！我在内门听说了武林根的事情，怕你被赶回家了。二狗子甩着小辫子也抱了上来，俺也一样。三人抱了小一会儿，祝云放开两人笑道：“哪有？我师尊对我可好了，就是不让我练剑。不让你练？”大狗奇怪道：“我们灵剑宗不练剑，那练什么呀？难道他骗你留下来干白活呢？”二狗道：“俺听说了，那七师叔也没什么本事，就是炼丹炼气，还有种地。种地。”祝云暗暗好笑，那可是灵药。这时大狗小心翼翼地看了四周，见到无人注意，迅速掏出一个瓷瓶塞到了祝云手里。小祝，这是我攒下来的黄龙丹，等你吃完，肯定能突破到炼气期。话还没说完，却见二狗也拿出了一个瓷瓶。俺也一样，就是俺这是和气丹。祝云微微一愣，心中一阵感动，但他还是拒绝了两人的好意。小祝，我师尊给了我一大瓶，我吃了几克就到炼气期了，放心拿着吧。我们一起从荒石山来的，应该互相帮助。俺也一样。小祝，快点收下，俺现在不缺丹药。祝云摇头道：“你们啊，还是留着自己提高修为吧，我不要紧的。再说了，我师尊就会炼丹，你们觉得我会缺丹药吗？”大狗面露不屑道：“你少吹牛了，我特地跟我师尊打听过，那七师叔炼的丹都是拿了宗门灵药份额的，拿多少灵药炼多少丹，哪怕是废丹也得交上来。他们刚入门的时候，张天元可没避讳他们，直言带到七师叔那里去，两人便多留了个心眼。等到各自被宗门长老选中为徒，没少打听过关于七师叔和武灵根的事情。”二狗也道：“对，俺也问了，我师尊说七师叔就是在这里干苦力的，也就是那些没见识的弟子才喊他一声师叔呢。”听到这两人的话，祝云不禁瞪大了眼睛。不对啊，那时候明明听到穆长老说谷里可以自给自足的，而且谷里也有辟谷谷茯苓丹等。祝云百思不得其解，顿时想着师尊肯定有什么事情瞒着自己，而最奇怪的地方莫过于不让自己练剑了。带着满心的疑惑，三人走到了一块石碑前，上面刻着迷剑崖3个大字。大狗这会儿才想起来，小祝，你不是说你师尊不让你练剑吗？你来迷剑崖做什么？二狗也好奇地看着祝云，想要知道祝云为何来此。祝云倒不是有意隐瞒，但想着两人对孙玄华的评价不高，也不便解释，索性道：“师尊让我来办点事情。我说吧，你师尊就是让你干苦力的。”大狗撇了撇嘴，本想劝祝云别干了，可又想着不干了，估计祝云也会被赶回荒石山，倒不如留在这里，自己还能有个照应。行吧，我们两个要上山，你有什么事到灵剑峰找我，报我名字管好使。俺也一样，俺在灵木峰。大狗拍了拍胸脯，带着二狗与祝云就此分别。等到他们走远，祝云的笑容才收了起来。师尊很奇怪，看来自己还是需要留点心思。不过此时看来，他更想要我学会他的本事，那更加不能让他知道自己身怀重宝了。带着这样的心思，祝云也变得小心起来，寻了个看似脚印较少的步道，顺着走了下去。迷剑崖地势险峻，如同荒石山的下半部分一样，草木皆无，有的只是麒麟怪石，且怪石像是一柄柄倒插在山间的石剑，剑尖处锋利无比，稍有不慎便有可能被划出一道伤口。师尊果然说的没错，这种地方最适合修炼身法了。祝云不禁苦笑一声，便全神贯注走着。殊不知他的身后远远的跟着几个炼气小修，真是天遂我愿啊！那小子竟然一个人往崖底走了。嘿嘿嘿，我可是亲眼看到掌门的亲传弟子孟白石给了他一瓶丹药，我也看到周黄华给了一瓶，要是劫了这小子，我们可就发财了呀！一行三人眼里露着贪婪的目光，他们都是天赋寻常的小修，跟张天元差不多，靠着给宗门做任务来换取修炼资源，根本没有大狗、二狗两人的待遇。那两人进宗之时，门内引起了轩然大波，可谓是无人不知。一个被掌门钦点为内门弟子，另一个则被穆长老抢到手中。这次这三人来到此处，是打算进迷剑崖磨练一番，然后应对宗门大比，却没想到恰好看到了祝云三人叙旧。而祝云身上灵力强度顶多也才炼气1层，心里便起了歹念。祝云实力不强，经验也不多，他并不知道自己被人跟踪。走了一小会儿，确定这条路没人走之后，便是心念一动，进入了镜中空间。片刻之后，三人寻到此处，四处张望，却毫无足迹。奇怪，那小子说没就没了。领头的青衣小修说道。另一名蓝袍修士皱眉道：“据我所知，跟孟白石他们一同进来的还有一个武灵根的弟子，但那小子被七师叔收进了谷中，难不成学会了什么阵法不成？”有可能，七师叔擅长旁门左道，这还真有可能。这小子说不定躲起来了。最后一名白衣修士面色阴郁地说道。
既然如此，那我们便守到一旁，我就不信这小子能躲到天黑。青衣小修狞笑一声，另外两人纷纷赞同，躲到了一边。祝云不知道外界发生的情况，此时他拿符箓入门学制火球符的画法。石桌之上摆着一沓符纸、一盘朱砂和一支符笔。他原本记忆力只算不错，但此时成了修士之后，看书更是一目十行。书上说，画符有2种方式，一种是直接再用灵笔沾了丹砂，在符纸上画出符文，然后再灌充灵力；另一种则是画的时候便在符笔上凝聚灵力，一气呵成。两者皆有利弊。第一种多了一个步骤，但胜在安全，画错了也不会怎样，适合祝云这种新手。第二种则是效率高，危险大，若是在画符的过程中出现一点差错，轻则符箓报废，重则当场爆炸。祝云摸了摸脑袋，心想这画符也不是一般人能干的，难怪师尊都收不到徒弟。祝云没有急着下笔，而是伸出手指空画。画了一阵，他已经大致记住符文的走向。符文并不是一条直线，甚至可以说这些符文根本就是一些文字笔画组成的。什么去头数玄真术，他只能依葫芦画瓢，对照着书上来画。直到脚都蹲麻了，祝云才将火球符给记全了。而近来10点的香烛，此时已经烧掉了1/4，说明过去了3个时辰。他再次感叹修仙无岁月，就连画符这种事情自己都要学这么久，武灵根的天赋真的这么差吗？伸了个懒腰，祝云这才打起精神，拿起符笔，沾了点朱砂之后落到了符纸上面。他选择的是第一种方式，先画符，再充灵力进去。片刻之后，祝云收笔，而眼前的符文突然闪过一道火光，便又转瞬没入其中。符成！祝云心中雀跃，情不自禁地挥了下拳头，小小的脸上长得通红。那接下来就是给符箓充灵了。他翻来符箓入门，仔细读了几遍，记住了注意事项后，这才将手贴在了符头之上。灌充灵力要从符头开始，然后以手为媒介，将灵力渡到符箓上去。正准备驱动丹田灵力之时，祝云脑里突然闪过一个念头：我用剑气外放的时候用了精细灵力，便产生了如此大的效果。若这火球符我用火系灵力呢？想到此处，祝云便立刻内视丹田，却又瞬间目瞪口呆。昨日用完了精细灵力，自己压根就没修炼，怎么这会儿又与其余4系的灵力一样多了？第12章茅塞顿开。祝云搞不清是什么原因，仔细看去倒是可以看出来，其余4系的灵力并不处于满盈的状态。但昨日到现在，他根本就没有发现丹田有什么异常情况。沉吟片刻，他还是决定先给火球符灌充灵了，先再说。等到充灵完成，再看看火系灵力是不是会和金灵力一样，又达到平衡的状态。祝云收回意识，开始控制着丹田里的火灵力，朝着火球符上引导过去。而这个时候，祝云才发觉自己的灵力看着不少，却根本不够用的，因为所有的火系灵力只够祝云充满一张火球符。但尽管如此，祝云也是庆幸不已。若是还没充满灵力便无以为继，那这火球符便废了。虽说一张符祝云随时可以画出来，可好不容易炼化过来的灵力就白白浪费了。摸着平淡无奇的火球符，却如获至宝般收至了贴身处。就算师尊不让我练剑，可我也有了自保的手段。祝云高兴一阵，便将注意力全部放到了丹田之中。而就这么一小会儿，他发现原本几近枯竭的火灵力竟然又多了一丝。奇怪了，我明明没有修炼啊，为何这火灵力还会多起来？祝云小心嘀咕一句，全神贯注地盯着整个丹田。火灵力依旧还在增加，难不成我身体已经学会了自主吸收炼化灵力？不可能啊！祝云疑惑不解，便看了看其余的几系灵力，这才发现金木水土4系竟然又少了一些，像是5色大转盘的丹田，空缺的火系在慢慢增加，而其余的4系却在减少。这说明了什么？灵力的属性在转换。祝云顿时恍然大悟，5行相生相克，又是互补互缺，火克木，但木又生火，一部分的木灵力转换成了火灵力，那么土灵力又来转换木灵力，以此类推，5系灵力可以自由转换，而且根本就不需要通过自己控制。好比昨天的金系灵力也是如此。懂了，我懂了。祝云茅塞顿开，原本他只是照着五行混沌经上的炼气方式修炼，没有过多在意五行之间的关系，或者说他本来就知道五行，才会忽略其中的关键。而这一刻他完全懂了。虽然他需要与别的武灵根一样，需要吸收别人5倍的灵力，但这吸收进来的灵力他却完全可以用，也就是说根本没有浪费。事倍功半不存在，我试试背功也背。想到此处，祝云心念通达，脑海之中出现了琉璃破碎的声音，咔啦，瓶颈破开。瞬间丹田加速旋转，
灵力之间的转换也变得更快了一些。火系灵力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增长起来，原本可能需要数个时辰达到平衡状态，而此时仅仅用了一盏茶的时间，五色已然持平，并且五色大转盘也变大了一半有余。突破了炼气2层，祝云简直不敢相信，自己仅仅是悟到了五行混沌经中的一点，竟然会有如此变化，这是武灵根的难以修炼之处。想到此处，祝云嘴角划过一丝兴奋。师尊啊师尊，你不是说修炼越往后越难吗？我已经是炼气期2层了，看你到时候还有什么话说。高兴之后，祝云也冷静了下来。别人炼气2层对实力大有长进，而自己除了画符，恐怕也没有别的手段了，所以还是要画符。他收回心绪，再次开始画符。不过画完一张之后，他也没有急着冲灵。丹田内的空间虽然变大了，但他没有修炼，所以灵力并没有增加。将一整打符纸画完之后，祝云才收起朱砂和符笔，细数一下，有11张，加上身上1张，总共12张，正好给大狗和二狗一人4张，我自己留4张。祝云依次将这些半成品的火球符摊在桌上，开始吸收灵气炼化。待到整个丹田的灵力再次充满之后，地上的香烛已然烧尽，并且变得冰冷。修炼的速度还是一样慢。祝云叹了一声气，来时的路上他们有聊过，像大狗一次性将丹田的灵力充满，只需要半个时辰，二狗慢一点也不过1个时辰，可自己竟然用了大半天吧。管他呢，我们修炼的路子不一样。祝云天性乐观，瞬间便想通了，又点起一根香烛之后，便拿起1张火球符开始冲灵。1张冲灵完成，祝云看了下，火系灵力并没有见底，而其余几系灵力则在循环补充。他算了下，1张火球符大概只需要1成多的灵力，自己用完灵力再修炼一次，差不多就能把剩下的火球符全部充满。说干就干，待到灵力枯竭，他又吸收至满，终于在香烛燃尽之时，桌上的11张火球符全部完成。这里待了2天，外界差不多要天黑了吧？祝云算了下时间，心中一惊，将石桌上的火球符一股脑的全部收进了怀中，便是离开了镜中空间。果然，日头西斜，天色已渐暗，四周成簇的石涧变得有些诡异渗人起来。山风吹过，响起呜呜的声音，令人不寒而栗。祝云下意识地将1张火球符扣在了手间。恰在此时，数道人影突然闪过，青白蓝3道身影，持剑拦在了他的身前。哈哈，小子，你终于舍得出来了。蓝衣小修将剑向前一挺，狞笑说道。祝云连忙后退一步，暗道不好，听这人说话，难道是发现自己从大雨琉璃镜中出来，想躲？白衣修士见状，以为祝云想要逃走，身形微动，下一刻便拦在了祝云身后，不屑笑道：区区炼气2层，也配拥有那么多的丹药？石像点交出来，我们留你一个全尸。听到这话，祝云缓过一口气，但又瞬间紧了起来。原来他们不是为大禹琉璃镜而来，但是丹药？疑惑之余，祝云又是了然，这3人自己从未见过，想必他们也不认识自己。要说为了丹药，定然是发现了大狗二狗要送自己丹药的那一幕，可竟然为此动了杀心，而且还在宗门之内。顿时祝云便想到了张天元因酒而死，一股无名怒火陡然升起。但他也知道此时并不是逞强的时候，以1敌3，而且这3人的实力远在自己之上，甚至他们既然敢动手，想必也是因为自己选择了这条人迹罕至的下山路。小子，听到没？横竖都是个死字，给了丹药，老子就给你选择舒服的死法。见到祝云久久不动，另一名青衣修士厉声喝道。祝云怕进入大禹琉璃镜后，碎片会遗落在此被捡走，但硬碰硬显然不是一个好选择。脑中急速思索之后，便将空着的左手伸进了怀中，同时脸上装出害怕的神色，一边求饶，一边掏出了孙玄华送的剑面里装着茯苓丹的瓷瓶。见状，3名修士眼里露出了贪婪的神情，收起剑气节节笑着靠了过来。然而祝云却是猛地将瓷瓶对着身前的蓝衣小修扔了过去，3人连忙去抢，生怕瓷瓶落地摔坏，从而丹药滚下山崖。却不知这只是祝云的分心之计，他立刻将扣在右手间的火球符砸了出来。小心，这小子敢反抗！正面的蓝衣小修见到了祝云的动作，惊呼一声，连忙提醒，却又见飞来的只是1张初级的火球符，不由得持剑欺身上前。小子，我们七师叔就教了你这点手段吗？区区火球符，看我一剑破了他！说话间，蓝衣小修挺身刺剑，一招剑气外放，对着火球符的中心刺了过去。2指宽的剑气激射而出，正中符心。轰！火球符触之极炸，
冒出一团巨大火光。这根本就不是火球！蓝衣小修惨叫一声，瞬间被火光吞没，就连手里的剑也被炸到了祝云身前。而青衣修士接到了丹药，与白衣修士杀心顿起，这小子符箓有鬼，趁机杀了他。说完，两道剑光急速朝着祝云刺去。第13章连杀3人。火球符只不过初级符箓，会释放一个拳头般大小的火球。祝云记得特别清楚，当时孙玄华见他被出阵图睡着，可是用火球符把他头发给烧光了，哪里有般动静和如此大的威力？祝云心中了然，定然是自己用火系灵力冲灵的缘故。眼见剑光而至，这两人已然欺身上前，祝云便知再用火球符可能会把自己也给炸了。正欲学着当时孙玄华趴到地上躲避之时，眼角猛然瞥见了地上那柄长剑，不由得心神一凛。就算自己躲开，两人这联手一击，怕也是躲不过他们的后手。自己除了火球符，只剩下剑气外放的手段。师尊明言不得练剑，可没说让我用剑保命吧？想到此处，祝云顺手抽起长剑，丹田内的精细灵力自然而然地涌了出来，一股熟悉的感觉油然而生。这柄普通的下品法剑，好似就是当时刺了无数次的金色小剑。这般动作早已炉火纯青。他微微曲肘，已然凝聚全力，目光一凝，身形向前一挺，以一敌二，一声低喝，剑气外放。见到祝云摆起御剑诀第1招的起手动作之时，两人便是心中惊讶，这小子莫不是脑子傻了不成？御剑诀这种破剑法我们都不练了，你竟然还拿第1招对付我们？看样子刚刚的火球符应该他连自己也不知道是火球符。想到此处，两人脸上露出了笑容，但随着剑光出现，两人的笑容凝固了，紧接着变成了恐惧。瞳孔之中一道妖射粗的金光反射出来，他们的心中只有一个念头：逃。可惜此时他们全力进出，又是旧力未去，新力未生之时，就算想撒剑也来不及了。轰！一声惊天巨响，金光击中两人身子之时，轰然炸裂。与之前的火球符将其中一人吞没不同，这剑光直接将两人炸成了团团血沫。祝云的脸上溅了满脸血泥，也不知道是白衣修士的还是蓝衣修士的。轰声让他有点耳鸣，而眼前的景象更是让他有些呆滞。地面出现了一个坑洞，周遭一些石剑也受到了波及，残根断剑，碎裂一地。当时他也是用这一招，却只是损毁了孙玄华的衣裳，可此时竟然有如此大的威力。突然间他蓦地回神，暗觉不好，动静如此之大，宗门内有规矩，门内弟子不可私斗，可自己却是接连斩杀3人。想到此处，祝云脑中飞速旋转，为今之计便只有找个角落躲进大雨琉璃境再说，待到宗门大比之日，恐怕风声已去，到时候再出来。祝去转身就往下山路走去，才注意到手中的那柄下品法剑已然出现了道道裂纹。他没有多想，便是随手一扔，刚拐过一个山脚，空中突然传来数道呼啸之声，有人御剑而来。他来不及多看一眼，心念一动，直接进入到了大雨琉璃境内。感受到四周安静祥和，他瘫坐到地上，靠着石床边沿，大口大口地喘着粗气，胸腔传来了心脏狂乱的跳动声，久久不能平息。我竟然杀人了，还杀了3个人。此时3道剑光落地，3名老者纷纷从剑身上走下。奇怪了，这打斗才结束不过数息时间，怎的就没了人影？2败俱伤。一名方脸老者神色皱眉不解，宗主，方才此处灵力波动不小，恐怕动手者实力不弱。此处烧死1人，像是用终极符箓的火鸟符。另一名老者欲言又止，竟然是穆长老。听到火鸟符3个字，宗主脸色一紧，愠怒道：火鸟符乃孙玄华的看家本事，看这地上残骸碎片，应当是我灵剑宗的外门弟子，难不成他想以此谢我等尽他100年之愿？穆长老冷哼一声道：宗主，当下应去谷中看看孙玄华可在，若不在，便定然是他所为。若不在，也要让他给我们个解释。宗主点了点头，边上那一直未说话的第3人好似发现什么，伸手虚空一抓，一柄破剑凭空飞来，落入他的手中。万长老，您又有什么发现不成？宗主与穆长老连忙上前，脸上竟然带着些卑躬之色。被唤作万长老的修士扶着剑身上的裂纹，意味深长道：两位，你们灵剑宗可是出了个绝世天才啊！听到此言，宗主与穆长老皆是神色一惊，不明所以。宗主小心道：万长老，本宗最近的天赋最好的小子，便是那金木双灵根的孟白石呀，放我灵剑宗内，确实是1等1的，可到万剑山也不过一块杂鱼罢了。穆长老也附和道：万长老，您一直在驻客灵剑宗，宗门内有什么人，您不是一清二楚吗？万长老眼里透射出了一抹金光，道：
万某并未责怪你们，而是此处空气留有符箓气息，数道炼气期2到4重不等的气息，还有精细丹灵根的气息。显然有人混进了灵剑宗，而你们却不自知。万长老的意思是？宗主继续问道。你们灵剑宗不过下等宗门，万某也不清楚那人混进此处的目的。不过那炼气小子倒也聪明，为了掩藏行踪，所以用符箓杀人，而后迫不得己才用了功法。殊不知万某自万剑山来，只要用过剑，万某自然能够察觉。说罢，万长老又是突然冷哼道：你们灵剑宗务必要将此子找出来。精细丹灵根，绝世的炼剑天才，若是被我万剑山收入门下，你们便是大功一件。说到此处，宗主与穆长老正欲拜倒领命，却见万长老突然将剑往前一甩，这柄废掉的下品法器竟然破空而去，丝毫不受影响。两人心中一惊，便听到了一声惨呼：哎呦，你们打我孙某做什么？孙某只是路过呀。孙玄华。宗主与穆长老对视一眼，随即立刻起身赶去，果然看到了孙玄华跌坐在地上，不停地揉着肚子。宗主、穆长老，你们好端端的打我干嘛？最后孙某可没对不起你们的事情，丹药如数上交，法剑也是如此。祝云若是在此，孙玄华在他心中的形象定然威严扫地。孙玄华，你到迷剑崖在做什么？宗主厉声问道。若不是万长老一言排除了此处非孙玄华所为，他肯定会先教训孙玄华一顿。宗主，你可误会了啊！孙玄华连忙起身，眼神余光看到了不苟言笑的万长老，心中暗道不好。可他毕竟也在修仙界摸打滚爬100余年，连忙道：孙某刚在丹房交了任务，听到此处有符箓的动静，似是孙某画的火鸟符发出来，便忍不住过来看看，想着是我灵剑宗也出了画符的天才，想要交流一番。这是孙玄华的实话，他还在肚子里藏了半句话，就是他知道刚刚那般动静跟自己在谷里挨了祝云一剑完全没有区别。本已过说小子不知好歹，明令禁止不得练剑，而且将他的剑也给收了。谁知道这小子还在迷剑崖搞出了这一遭。他刚赶到此处，还没喘口气呢，便挨了万长老一下。他低头看了看那柄破剑，是自己给灵剑宗练的制式下品法剑，而上面的裂纹他再熟悉不过了，与金色小剑如出一辙。可他娘的祝云那小子呢？哼，谅你也不敢造次。宗主冷声一句，便又对着万长老堆起了笑脸。万长老，那就宗门比斗之时，小人与穆长老多留意一番吧。万长老瞪了他一眼，便径直踏剑而起，冲天而去。宗主松了口气，这万长老他不能得罪，也不敢得罪，便将气撒在了孙玄华身上。孙玄华，听说你收了个武灵根的小子当徒弟？孙玄华连忙道：宗主莫怪，只是孙某最近有些力不从心，收个过来帮忙打打下手。而且孙某也是让他登记在灵剑宗门下，真要算也算不了孙某的弟子啊。宗主眉头一挑，拔高了语调：此话当真？这倒是真的，那小子叫祝云，是跟白石和黄华一起来的。穆长老这时候应了一句，倒是帮孙玄华解了围。宗主便不再多言，留下一句好自为之，便同穆长老御剑离开，只留下孙玄华满头大汗坐在地上，心里将灵剑宗挨个骂了遍，连祝云也没放过。但骂着骂着，他又笑了，这小子挺会躲的，难不成今日将身法学会了？真他娘的是个天才啊！看来老子有望脱离苦海了。第14章，身法名叫长生诀。孙玄华知道这三人定然是祝云所杀，其中2人死于剑下，可另外1人的死法他疑惑不已。宗主等人看不出来，以为是火鸟符，但他精通符箓，又最擅长火鸟符，岂能认不出来这就是火球符造成的效果？只是为何这火球符能有如此大的威力？孙玄华百思不得其解，但又想祝云连一道剑气外放都能搞出那么大动静，那火球符这种初级符箓能画出这般效果，也就不足为奇了。想通之后，孙玄华也不再纠结，背着手哼着曲走了。他倒是不怕祝云就此跑路，灵剑宗进来容易，出去可就难了。门内弟子想要离开，必须登记，而这事儿又归秦立城管，自己只要随便找个理由知会一声，那小娃儿肯定跑不掉。不得不说，孙玄华确实猜得挺准，祝云压根没想着离开。距宗主等人到此治理，也不过一盏茶时间。但大雨琉璃镜里已然过去了1炷香，祝云的心情也平复了下来。他此时不断地想着刚刚发生的一幕，那3人不过是看到大狗二狗给自己递丹药，甚至都没见到自己收下，便起了杀心。连宗门之内就如此凶险，更别说以后外出历练。而这一次之所以能够以弱胜强，以少敌多，胜在出其不意。无论是自己使诈用茯苓丹吸引3人注意力，还是先后用火球符与御剑诀，都说明了这一点。看来以后想要自保，
必须要有不为人知的底牌。火球符的威力出乎了自己的意料，是因为自己全部用火系灵力贯冲。若是其余几系的初级符箓呢？会不会也有如此效果？还有，如果是中级的符箓火鸟符呢？想到此处，祝云心中不禁一阵火热。但仅仅用符箓这手段，显然还是不够的。御剑诀也可以成为自己的底牌，可惜啊，自己非但没有法剑，更是一招回法剑，就算自己有钱，那也用不起。叹了口气，祝云此时深切感受到了资源的重要性。手中无剑，他也无法修炼御剑诀，符纸也没了，就算学会了另外几种初级符箓，也没办法接着画符。若是此时出去，谁知道刚刚那飞来的3个人还在不在？祝云挠了挠头，索性便盘腿开始练气。刚刚消耗了不少精细灵力，虽说其余的灵力会补充过来，但总量还是减少了，还是先补满了再说。万一自己待了好几天出去，那3个人还在外面呢。要知道御剑飞行，至少得练气6重境以上。3个时辰之后，祝云的丹田已然满盈，又变得无事可做。心中烦躁的他，在狭小的山洞内来回踱步。忽然，他眼角瞄到了符箓入门下还有另一本书，这才想起自己到迷剑崖来，不是练身法的吗？师尊既然说身法也是他手段之一，那不如学学看，反正闲着也是闲着。祝云立刻动力满满，将身法书取过来，盘腿坐到了床上，翻开了第1页。何谓身法？身法便是身体的法门。身法分许多种，有配合招式的步法，如剑步、刀步、枪步等；有滑如泥鳅，战局之中行步鬼魅，敌人招招落空，你再拳拳到肉，此消彼长，定能决出胜负。也有轻身功法，身轻如燕，登云纵踢，来无影，去无踪，千里踏雪无痕，万丈凌波穿云。此武功名为长生诀，乃身法中之绝顶，武学中之精髓。看到此处，祝云心中不免哑然。身法竟然叫长生诀，这口气未免也太大了一些。凡人武者，哪怕宗师级人物，恐怕自己那一火球符下去，也给烧成灰。他摇了摇头，虽觉这身法介绍有点不靠谱，但还是看了下去。何为长生？我等武者不与人斗，便能长生。人若斗我，走为上计。这下祝云脸上不禁古怪起来，细细一思索，还真没说错啊。若是不与人斗，这不就能长生了吗？顿时他便来了兴趣。他手段缺乏，而修仙界中又远比凡俗世中狡诈险恶，若是能将这身法学会，倒也未尝不可。这长生诀能不能长生他不知道，但说不定真能助他修得大道，追到长生。来了兴趣之后，祝云便开始一页页的看过去。修士去学凡间功法，胜在一目了然，过目不忘，但差别却在于功法是将一招一式了然于胸，练成身体的本能反应，才能在危急时刻自然而然地施展出来。修士从不练体，一切都习惯以灵力施展，这也造就了修士身体孱弱。祝云心中已然想明白，在何种情况下用这长生诀。将书放在一边之后，祝云便开始专注于修炼。这一练便又是7天时间。打小会走路起，祝云便在山间奔跑打闹，竟然也给他打下了不小的基础。仅期时间，他练有小成，已然可以做到走路悄无声息。虽然修士也能做到，但那却需要灵力施为。祝云这却是，只要他想，无论何种环境之下，都发不出一点声音。也就是说，若是日后灵力尽失，他也能悄然无息。外面过了1天多了吧，应该不会有人了。祝云想是这么想，但却也不敢过于小心，而是在左右2手同时扣了1枚火球符，这才憋着一口气离开了大雨琉璃境。天色微蒙亮，清晨时分，四周依旧了无声机，但远处却有幼叫不断叫唤起时。祝云不禁又想起了孙玄华的话，心中感慨莫名。修士宛若修仙界的万兽，弱肉强食。你弱了，早起便是虫；你强了，早起便是鸟。祝云微微松了口气，但并没有将火球符收起。顺着山路往回走了几步，打斗过的地方已然被清扫过，但隐隐还透露着些许血腥之气。正准备快步走过之时，祝云突然想到，当日那3人经过，定然在此巡查过凶手的足迹。若是自己就这么走过去，留下脚印。想到此处，祝云便立刻用起了长生诀身法，顿时身轻如燕，足步点地。虽说比不上那些修士暴起的速度，却胜在根本就没留下一点脚印。祝云一路狂奔，见到写着迷剑崖3个字的石碑之后，这才停下了脚步。调整呼吸之后，他便若无其事地走上了回宗的路。今日已经是宗门大比之日，已然无人来此试炼，一直走到了山门，见着秦立成、祝云都没碰到一名同门。武师弟，你这是要去哪？秦立成因得了孙玄华的吩咐，这1天1夜强打着精神，困了就吃颗提神丹，丝毫不敢走神。
见到祝云，他浑身一震，起身问道：“啊，历城师兄，我这是要回山谷啊！”祝云连忙说道：“他只想着跟秦历城打声招呼，毕竟此时宗门之中大狗二狗不常见，秦历城算跟他关系好的，回去就好，回去就好。”秦历城拍了几下胸口，松了口气道：“你师尊跟我说了，见到你的时候跟你说声赶紧回谷去。你怎么今日才回来？今日宗门大比啊，我今日不回来，难道明日回来？”祝云笑着说道：“等下，你一直在迷剑崖吗？”秦历城突然神色一紧，小声问道：“对啊，怎么了？”祝云见他表情，心中隐隐猜到了什么，但自己根本不知道当时杀人后发生了什么事，便有心想要打听一下。“你不知道迷剑崖里死了3个同门？”秦历城四处看了看，但此时天微亮，也不会有什么人到山门出来。“什么？死了3个？”祝云也是惊呼一声。再一次见识过了修仙界的残酷，祝云自然心有保留，没必要跟秦历城说这事。“对啊，你没事真是太好了。”秦历城心有余悸道：“我起初还以为是你们3个荒石山来的娃娃被人夺了丹药呢，还好不是你们。”祝云笑道：“历城师兄，你这也太大惊小怪了，我一个武灵根怎么可能会有丹药在身？要说整个灵剑宗内最穷的莫过于我了。”秦历城却摇头道：“对，你是穷，可孟白石和周黄华他们不穷啊。若是正好走到人迹罕至之处，难保有些同门不起歹心。”听到这话，祝云心中顿时咯噔一下。同门残杀这种事情，他亲身经历，知道凶残之人会直接杀人灭口。于是祝云便毫不犹豫地将剩余的火球符全部掏了出来，塞到了秦历城手中。“历城师兄，劳烦见到他们时，一人给5张火球符防身，另1张便当师弟送你的辛苦费。”秦历城连忙道：“武师弟，你也太客气了。不过这初级的火球符，就算真遇到危险了，能有什么用啊？”祝云也没有解释，只是郑重道：“师兄，算是师弟的一片心意吧。不过这事儿千万别对别人说，说不定遇到危险时真的能有奇效呢。”见到祝云神色郑重，秦历城也知道这是小娃娃的心思，便不忍拒绝，尽数收入了怀中。“多谢历城师兄，师弟告辞。”祝云不做逗留，快步朝着山谷走去。第15章休想用剑。穿过迷雾阵，祝云加快了脚步。他的屋内还有一些符纸，他想趁这时候多画一些，却不曾想差点一头撞上来了孙玄华。“好你个娃娃，走这么急何事？”孙玄华面无表情地说道。“啊，见过师尊。徒儿想着宗门大比5时便开始了，打算画些火球符放身上。小娃儿，正好为师也想考教你学得如何，那便一起吧。”祝云微微一愣，暗觉不对。本来孙玄华是让他白天去迷剑崖练身法，晚上在谷里学习画符，而自己这去了2天1夜，他反倒不问原因。事出反常必有妖，祝云心中若有所思，便猜到了孙玄华肯定去过迷剑崖。对了，秦历城不也说师尊在他那里留言了吗？那么他定然见过现场，也肯定见到了自己用过火球符。不行，这现在是我底牌之一，暂时不能让师尊知道。祝云想到此处，心中便有了决定。孙玄华脚程挺快，祝云紧紧跟在他的身后。突然，孙玄华停了下来，祝云一时不察，差点撞了上去。好在他练了长生诀身法，仍未反应过来，身子却是先动了，灵巧的闪了过去。“小娃儿，你这身法……”孙玄华见祝云跟得上自己的速度时，便觉得有些不对劲，而这一下，他便是大吃一惊。“回师尊，弟子在迷剑崖里一直苦练，所以忘记了时日，这才练至了小成。”祝云趁着孙玄华惊讶，给自己找了个彻夜未归的理由。“哦。”孙玄华神色莫名，心中奇怪，难道昨夜真不是祝云所为？这身法他也练过，对修仙者来说算不了什么高深法门，便他也练了半月才至小成。可祝云竟然就这2日时间，奇了怪了。孙玄华心中虽然疑惑，但脸上也未表露出来，而是露出惊叹之色，拍着祝云肩膀道：“好小子，真没给为师丢脸。走，看看你画符的本事有没有像身法一样，让为师惊艳一下。”“师尊，弟子倒是疏漏的画符，若是画不好了，您可别怪弟子。”祝云连忙说道。“怎么会呢？你这小脑瓜子虽然比那孟白石小了1号，但也是聪明顶呱呱的，为师看好你。”说话间，孙玄华便拉着祝云到了偏房，这里是孙玄华平日画符的地方。“来，先画张火球符给为师手一眼。”孙玄华亲自铺上符纸，准备好丹砂符笔。祝云也没客气，执起符笔沾了点丹砂之后，便是凝神片刻，这才落笔。符笔在祝云的操控下行云流水，不过数息时间，一张火球符便赫然成型。“来来来，贯冲灵力给为师瞧瞧。”孙玄华小小的惊讶了一下，祝云这幅画的可不比他差啊。
他才学了多久？1个晚上。不过惊讶归惊讶，他能感觉出来，这火球符没什么不正常的地方。那么就是灵力上的问题。是，师尊。祝云低着头，从孙玄华的语气中听出了一丝焦急之色，心中更加谨慎起来。将手贴到符头之后，他全神贯注内视丹田，分别控制5系灵力一同涌了出来。与之前控制1种火系灵力不同，同时控制5种灵力，竟然让他有些力不从心。祝云心中大惊，5道灵力才离开丹田，便失去了他的控制，瞬间就交杂在了一些，不断缠绕旋转，在他经脉内横冲直撞。但好在祝云时刻谨记着横这个字，控制5种灵力的量是一样多，倒是没有出现自爆之危。而一般的孙玄华却是皱眉不解，心中觉得奇怪不已。这小子明明是炼气7了，怎么给火球符冲灵这么困难，额头汗都出来了。但一想到祝云是武灵根，他又随即释然，看来昨日那威力巨大的火球符跟祝云确实无关了。可带裂纹的法剑又是怎么回事？带着这样的疑惑，孙玄华看着祝云完成了一张火球符。这符与他自己所画的并无二异，也是不值钱的玩意儿。孙玄华看着祝云，只见此时已经睁开眼来，微微喘气，不禁挖苦道：“说了吧，武灵根不好修炼，冲一张符箓都这么费劲。”祝云撇嘴道：“可是师尊，不是你让我画符的吗？若是我学会了，画这符又不能冲灵，要这符又有何用？好小子，还敢顶嘴！你知道个屁！为师让你画这些符只是打基础，待你学会中高级的符箓，哪怕是画个半成品，也有无数人哭喊着求你。”孙玄华这倒是没说谎，若是只画半成品的符箓，只要有相应的符文线路图，哪怕是高级也能画。自己不能冲灵，自然会有人可以给符箓冲灵。听到这话，祝云顿时了然。可转念一想，难不成师尊也是给灵剑宗除了炼丹炼气，还负责画符？小子，你这是什么表情？孙玄华突然冷笑，打断了祝云的思绪。祝云连忙道：“师尊，弟子是想着冲一张火球符便这么困难，弟子还要不要参加那宗门大比？”这一问便把了孙玄华给问住了。本来他的想法是祝云利用身法在比斗时躲避攻击，然后伺机有符箓反击，可以说是相得益彰。但现在一见，这小子就算从现在开始画到50，能画出个3、5张成品来，算是不错了。难不成老子还给他画的火球符冲灵？不可能，老子还要忙呢。要不算了吧，就你这点微末伎俩，过去也是送人头的。孙玄华摇了摇头说道：“师尊，此言差也。”祝云想起了什么似的，我不是有身法吗？要不去试一试？在迷剑崖里，那些剑石都是死物，反倒是跟人实战，说不定我能进步更快。你真是这么想？听到这话，孙玄华面色也古怪起来。对他来说，祝云学身法是其次，最主要的还是学会他炼气、炼丹、画符等给灵剑宗供物的手段。要不还是答应他吧，这样他学我其他的本事，说不定会更上心一点。是啊，师尊，我一定会好好学你的7种本事的。祝云保证道。既然如此，那我答应你便是。不过，你就一张火球符，万一碰到炼气9层的，没克制住。孙玄华担心的不无道理。虽说宗门比斗多是切磋，可以他这水平，万一抽签到炼气9层的，不死也蜕层皮，到时候自己可没地哭去。要不，祝云眼珠子一转，试探道：“师尊，您再给我一柄剑，我用来防身。”不行！孙玄华立刻大声喝道：“师尊，我不用啊，我就是怕以防万一呢。”祝云继续说道：“我说不行就不行，你若是还想参加比斗，就休想要用剑，否则别怪为师不客气了。”孙玄华的情绪立刻变得激动起来，祝云只好作罢，便道：“那师尊，我能不能画火球符你帮我冲灵？多参加几轮比斗，我这身法提升也就越快啊。你当师尊是给你干苦力的，要画你自己画，为师还要去炼丹，你自己想办法吧。”说完，孙玄华便拂袖离去。祝云若有所思，心中疑惑更深一层，这怎么都没剑可怎么办？倒是能跟大狗、二狗要一柄过来，可会用剑了会引起什么麻烦呢？想来想去，祝云还是决定在没弄清楚之前不要用剑，看来还是得画火球符了。回到屋中，祝云一口气画了几十张火球符，留了5张，将其余的火球符和空白符纸全部带到了大雨琉璃镜中，便立刻出来了。接下来就是给这5张半成品冲灵了。跟孙玄华说磨练身法是真的，但更多的是他想增加一些自己打斗的经验。将手贴在一张火球符上，祝云开始控制着体内5股灵力，缓缓地给火球符冲灵。第16章，你是来送死的吗？待到5张火球符冲灵完成，祝云体内的灵力几近枯竭，而浑身上下更是无比疲乏。哎，
我这是为了什么呢？同时控制武系冲进去，不但累，威力还小了许多。叹气归叹气，但5张符箓冲下来，祝云并非没有收获。冲第1张的时候，5道灵力离开丹田之后便不受控制，但到最后1张冲完，他已然可以控制到离开丹田1寸之处。修炼难，武灵根修炼更难啊！祝云摇了摇头，盘腿坐在地上，开始练气，趁着50未到之前能恢复多少便是多少。约莫半个时辰后，门外传来了脚步声。孙玄华带着烟火之气推门而入。祝云刚睁开眼睛，便见孙玄华随手扔来了一颗丹药。小娃儿，这是何气丹，有助于你恢复灵力的。祝云神色微动，刚说了句谢师尊，却见孙玄华留下一句话，便转身离去。小子，遇到炼气9层的，赶紧投降。祝云心中五味杂陈，他觉得孙玄华对自己的态度，有时候很关心，有时候又让人不明所以。据大狗说，他炼制丹药都是有份额的，哪怕炼废了都得上交。那这和气丹恐怕也是他费尽心思挤出来的吧？至少他还是担心我出事的，那这丹药便吃了吧。祝云将丹药塞入口中，和气丹入口即化，立刻化作一股暖流流入小腹之中，向着5脏6腑扩散而去。祝云连忙运起5行混沌经的炼气诀吸收药力，这股暖流顿时有了牵引的力量，便不再扩散，而是缓缓地朝着丹田聚拢而来，再被缓缓吸收。片刻之后，祝云丹田内的灵力便满了起来。5色大转盘缓缓转动，他清晰的可以看到，药力所化的灵力，无论落到那一种颜色里面，立刻就会被同化成同一种颜色，而此时根本无法区分出不同来，甚至他隐隐可以察觉到5色大转盘都变大了一丝丝。丹药果然神奇。祝云睁开眼睛，闪过一丝金芒，想到二狗说他给的是和气丹，心想他们也没少吃丹药吧，也难怪那3名同门会起贪婪之心。当当当！正在这时，屋外突然传来了一阵悠扬钟声，传入山谷之后不停回响。祝云看了眼窗外，日头直射谷底，已然到了午时。宗门比斗开始了。他起身整了整衣裳，脸上露出了坚毅之色。为了修炼，他必须尽可能的排名靠前，从而获得宗门资源奖励。而为了能有更多的底牌，他还需要在山谷跟孙玄华学习更多的本事。孙玄华不知道去哪了，祝云则是独身一人离开了山谷。走到山门处，他并未见到秦立成，反倒是这时候山门也被一层特殊的透明护罩封了起来，根本就看不见下山的步道。这应该就是阵法禁制了吧？祝云伸手摸了下，入手冰凉，像是一道水雾，可又异常坚韧，他的手根本就穿不过去。还真是神奇，迷雾阵也是阵法，而这水阵又截然不同。祝云嘀咕几句，便转头朝着宗门内部走去。宗门大比在大河殿方向，到大河殿之后再走上数百步便可到达剑舞场，擂台便设在那边。其余的同门可能早早的去了，只有祝云独身一人空手走在石板路上。忽的，身后一道声音响起：“小娃儿，你也是去参加比斗的吧？”听到这声音，祝云连忙回头看去，只见不知何时自己的身后竟然跟了一名老者。或许是老者踩在剑上悬空扶着的原因，祝云并未发现。他心中一惊，若是这老者偷袭，恐怕自己怎么死都不知道。怎么，小娃儿，你好像很害怕老夫？老者面露和蔼之色，笑着问道。前辈，小子不是怕，而是被吓了一跳。祝云小心翼翼说道。怕什么？老者笑了一声。今日灵剑宗门大比，老夫是随意巡视一番，却见你独身一人，便过来问问。你还未回答老夫的话，你也是参加的吗？祝云听闻这番话，便点头道：“是，前辈，小子正是参加宗门大比。”老者摇了摇头，道：“可你为何不带剑来参加？灵剑宗练各种剑诀，难不成你要以手为剑？”祝云本想说师尊不让自己练剑，可猛然一想，又觉不对，自己只是一个炼气小修，怎么会引得这种前辈关注？话到嘴边，他连忙咽了下去，道：“前辈，小子没有练过剑，小子师尊也不会剑，所以小子索性也不练剑了。”哦，老者眉头一挑，笑道：“整个灵剑宗也就孙玄华不练剑，莫非你是孙玄华的弟子？”前辈明鉴，小子正是。祝云倒没否认，毕竟已经在灵剑宗登记在册，拜在孙玄华名下。这孙玄华自己也没本事，非让徒弟也不练剑。老者摇了摇头，道：“老夫姓万，你可以叫老夫一声万前辈。身为灵剑宗弟子，没剑岂不是让人笑话？今日相见便是有缘，老夫便赠你一柄长剑，说不定日后你能练上剑呢。”祝云微微一愣，见过抢东西的，没见过送东西的，事出反常必有妖。不过
自己也正好缺钱，这万前辈也没说让自己现在就用剑，不如先收下再说。他连忙双手接下，惊喜道：“多谢万前辈。”哈哈！万长老大笑一声，轻抚了自己的山羊胡子，这才问道：“小子，孙玄华100年未收徒，老夫见你甚是机灵，说说吧，你是什么灵根？”说这个，祝云倒是毫无压力，他当即横剑身前，恭敬道：“回万前辈，小子是武灵根。”什么？万长老吹胡子瞪眼，好歹没从剑上摔下来。他是万剑山派驻此处的长老，只管收好苗子送去万剑山。通常都是宗主将修炼好的弟子交给他，他哪会注意其余弟子？本想着那日迷剑崖发生的事情，孙玄华当日也来了，不过跟孙玄华貌似没什么关系，所以便想着试探下会不会跟孙玄华的徒弟有关。可这小子竟然是武灵根！灵剑宗这是饥不择食还是怎么了？武灵根都收进来了，这下亏大发了呀！难怪他娘的孙玄华不让你练剑，是老子也不让你练了。万长老在心中暗骂了一句，这剑也白送了。虽说只是件不入流的下品法器，可送给武灵根都是白瞎了。但此时他又没脸要回来，只能干笑2声。不错不错，武灵根挺不错的。这样，你慢慢走，老夫还要继续巡视。说罢，他御剑冲天而去。祝云眨了眨眼，将剑挂在了腰间。哼，等师尊来问，我就说是一个万长老给的，看你敢给我掰了不？一想到这，祝云心中美滋滋的，将剑挂悬在腰间。不过他还是记得不能用御剑诀。这时钟声再次响起，已然是第2次了。若第3次响起，表示宗门比斗正式开始，他想要参加也来不及了。祝云加快了脚步，一阵小跑之后，到了剑舞场。此处人头攒动，8座擂台边上围满了练气期的弟子。小子，你也来参加宗门比斗吗？将身份名牌呈上来，本长老给你做个登记。祝云循声看去，只见一名剑舞场入口处坐着一名神色威严的老者，目光如炬地看着他。是长老。他赶紧双手将牌子递了过去。姓祝名云。咦，武灵根？长老摸着身份名牌，凌厉扫过，顿时惊讶一声，便看向祝云：“小娃儿，你是来送死的吗？”第17章，祝云上台。祝云连忙道：“长老，弟子只是想来见识一下。”此时的他哪里敢说是想参加比斗拿奖励？哦，那长老眉头一挑：“算你倒有自知之明，假字号擂台，去吧。”将祝云的名字记在一张纸条上之后，便将祝云打发了进去。凡是知道祝云是武灵根的，难免都鄙夷一番。祝云心想，孙玄华不让自己用剑，难不成是怕自己风头大出，然后被别的长老抢走当徒弟？有这个可能。他盘算了下，自己若是真能展露天赋，他的待遇定然会和大狗二狗一样。可关于五行混沌经与大禹琉璃镜的秘密，是否也会被发现？还不如待在无人问津的山谷之中，跟师尊学点这些本事，倒也不错。而且他也可以借着练习身法的时机，在迷剑崖进入到大禹琉璃镜中，再修炼自身境界。就这样决定了。祝云想通之后，一阵轻松地朝着甲字号擂台走去。8座擂台分上下半区，上半区为练气6重以上的修士比斗，分成天地人和4处；下半区则是最近3年入门的弟子，分甲乙丙丁。祝云寻到了甲字号，他早早地看到了标识。此时擂台之上已经有2名同门正在相互拱手自报名号，年纪都比祝云大上1-2岁，摆起架势来倒也有模有样。祝云第一次见此情景，自然有极大的兴趣。想必这些同门都是学了御剑诀，自己倒是可以多多观摩一下，不知道能不能举一反三。随着一名中年修士一声令下，擂台左侧的灰袍少年率先发难，一柄金色小剑挺刺而去，嘴中呼喝一声，剑气外放，1道3指宽剑气便从剑尖激射而出。好强的剑气！台下不禁响起一声惊呼。祝云微微一愣，自己用出的剑气可有腰射般粗壮，比这3指宽的剑气强了无数倍呢。看来没有对比，自己还真不知道这单用精细灵力的厉害。这边剑气射出，那对手也没有坐以待毙，虽然眉头紧缩，却也不慌不忙。只见他横剑身前，嘴中念念有词，1道黄芒以剑身为中心互散开来，将他整个人都护在其中。哇，这位师兄竟然学了护剑术！什么是护剑术？你这都不懂？护就是保护的意思，他这是防御用的剑招。祝云听着四周传来的议论，眼神一刻不离那用护剑术的同门。别人不清楚，他却可以清晰地感觉到，那黄芒之中多数都是厚重的土系灵力。若是自己用了这招，是不是可以让这护盾更加硬实？刚想到此处，
剑气便已然撞上了护盾。只听一阵尖锐声响，那剑气宛若实质一般，不停地在护盾上旋转。幼稚，剑以利为名，你竟然学这护剑术？使剑气的少年面露冷笑，似是胜券在握一般。祝云觉得这同门说的在理，他用剑气外放的时候，使用的全是精细灵力，而精细灵力在五行混沌经中的定义便是力字。若是我这土遁厚实到一定程度，你也未必能破得了我。那对手勉力支撑，口中倒也没有认输。嘿嘿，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话音落下，又是一招剑气外放，同样3指宽的剑气，在少年的控制之下激射而出。天哪，他上一道剑气还未消散，便又能放出下一道。众人惊呼，显然这是一件匪夷所思的事情。祝云倒是不知道此种情况，他只觉得这两人对战一点也不好看，都站在原地，脚步未挪一分，哪有这样打架的？他皱着眉头，修仙者就这手段吗？自己随便用一下身法便可躲开了。刚刚那剑气外放，速度虽快，却也有一个弱点，就是剑气一旦离剑，便不能拐弯。自己只要随便让出个身位，便可躲过这剑气。祝云哪里知道，这台上比斗的也都是修炼没多久的少年，只知埋头苦修，如何让自己的擅长的招式更强，根本就没有打斗的经验。若是祝云去看上半区的比斗，便不会有这种想法了。随着时间流逝，台上两人一攻一防，台下之人也渐渐失去了兴趣。此刻谁都看得出来，此时比拼的是灵力程度，谁的灵力先用完，谁便输了。最终一炷香之后，那主动进攻的少年灵力率先耗尽，被防御的同门一剑扫下了擂台。让你狂，不知道修仙界人不可貌相吗？那少年意气风发，挨打的憋屈在这时候宣泄一尽。当裁判的执事上前，拿出一颗丹药递了过去，服下，等下一名挑战者。台下早有人按捺不住，不等他吞下丹药，便径直跳上擂台。你不过是一个缩头乌龟罢了，等下看我怎么破了你的乌龟壳。这少年看着与之前那名少年有几分想象，就算不是亲兄弟，也是表亲之流，显然是上来给他报仇的。只是冷冷地看了他一眼，道：待他灵力恢复之后，才可进行挑战，在此之前也不得开口。是，执事大人。少年恭敬地退到一边，片刻之后，对手已然吸收完丹药中的灵力，径直站了起来。禀执事，弟子已经好了。执事没有多言，让出位置，你们可以开始了。我是黄地人，报上你的名字。正管，我是上来给我弟弟出气的。针尖对麦芒。话音落下，叫正管的少年举剑向前大踏一步，狞笑道：让你看看我剑步的厉害。此话一出，底下再次有人惊呼。剑步是配合剑招的步伐，若是融合得当，杀伤力能上好几成。然而学会剑步可是没那么容易的事情，并且并不是所有的剑法能与剑步相得益彰。黄地人不慌不忙，再次横剑身前，用出了护剑术。土黄色的护罩刚升起，正管的剑便已经砍了上去。砰！一声闷响，护罩震动几下，便又恢复了原样。我以为你有多厉害，来，接着砍啊！黄地人脸上露出了阴恻恻的笑容，他依旧想硬扛下正管的攻击，然后再反击。但正管面露不屑道：你以为就你的剑加了土系的材料吗？我的剑可是用100年份的槐木做的剑柄。说完，只见他手腕一翻，剑柄之上青光流转，迅速窜到了剑身之上。再次一剑砍下，明明没有之前的动静，却是将护罩砍出了一个裂纹。忘记说了，我是木水金火4灵根，唯独没有土。你拿土系的来挡我，才是真正的一个笑话。正管一边说着，一边不断挥剑砍下。黄地人早没了之前的镇定，只能勉力支撑着。祝云知道这黄地人是输定了，但他想的更多的却是五行相克，这些人倒也知道如何利用。可五行混沌经的修炼方法，却唯独他能修炼。那会不会自己以后修炼有成，对敌之时随手转化克制对方的灵力，那不就是无往不利了？想到此处，祝云心中变得有些激动起来。看来还是得抓紧机会修炼这功法，才会是以后他安身立命的资本。总有一日，他会让所有鄙视他5灵根的人对他刮目相看。终于，正管砍破了黄地人的护罩，将他一剑扫下，报了他弟弟力竭又受辱之仇。台上已然无人上去，因为正管会剑步，对这些入门不过3年之期的少年来说是无法匹敌的存在。若是再无人上来，那甲字号擂台的胜者便是正管。只是先是给正管丢了一颗丹药，再朗声对着台下众人说道：这就没了。祝云并水了解过规则，听到这就没了，便是心中一紧，自己可不是过来看戏的，当即没有犹豫，身形一动，
便已站在了擂台之上。小屁孩，你上来挑战我！看祝云身形不过10岁左右，比自己还矮了2个头。郑管一脸错愕，往嘴里塞丹药的手也停了下来。祝云，祝云没有废话，直接报上自己名字。等下别被我揍得哭着回家找娘喝奶。郑管随手将丹药抛进了嘴里，还出言讥讽，顿时引起了台下哄笑。连他们都不敢上来，这小子这般年纪，真是不知道死字怎么写啊！小娃娃，赶紧回家玩泥巴去吧。是啊，等下不要哭鼻子。嘿嘿，我倒是想看看，咱修士哭鼻子是怎样的。听到这些话，祝云歪过脖子，毫不客气道：“你们连上来都不敢，还敢嘲笑我？有种的，等下上来跟我比划比划。”此话一出，甲字擂台下顿时静默，而那当裁判的执事也不免多看了祝云一眼。此子心性不一般啊。第18章，此战祝云胜。可莫等这只是感叹完，台上的那些同门轰的一声又炸开了。有人大声道：“小娃儿，你在这里说什么大话？等你能赢了郑管师兄再说吧。”他就是知道自己赢不了郑师兄，所以才会如此吹嘘自己。这小子太狂妄了，我不管他能不能赢，哪怕他输了，也要找他比划比划。听到这些人叫嚣着，祝云压根就不予理会。从小他就知道，咬人的狗是不会叫的。他目光炯炯地盯着正在恢复的郑管，心中已然扣住了一张火球符。虽说这火球符并非火系灵力灌注而成，但若是用在偷袭，倒也取得一番奇效。更别说这是祝云目前唯一能用的手段。半空之中，万长老也注意到了这边的动静，他御剑朝这边飞来，引起了台下一众弟子的惊呼。能将飞剑御得如此之稳，这定然是筑基6重以上的前辈了。而郑管也在这一刻忽地睁开双眼，心中隐隐有些激动。连巡视的长老都过来看我，若是我表现得好一些，说不定能够一飞冲天。小屁孩，你可别怪我把你当成了踏脚石。他在心中暗暗说道，假装自己没有发现空中的万长老，而是平视前方，对着执事说道：“执事大人，我已经好了。”执事点头，随后退到一边，一声低喝：“比斗开始。”话音落下，郑管狞笑一声，踩着箭步朝着祝云冲了过去。好快！在台下看的时候，祝云还不觉其然，真当正面应对郑管的时候，他才发觉郑管这速度出乎了他的意料之外。但经历过迷剑崖一役，祝云心中镇定，他也用出了身法。只见他侧身滑步，在千钧一发之际躲开了郑管这一击。什么？刚刚发生了什么？台下众人无不惊愕，竟然有人躲开了郑管的箭步。就连执事心中也是大感意外。本来他发现祝云连灵力都没凝聚，还以为他被吓住了，正准备出手救他一命之时，却没想到祝云就这么突然地躲了开来。